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叶晨峰。昨天呢，我校招签了那家福建专利审查协作中心发来的入职邀请，让我们七月上旬去入职。我拒绝了七月份入职，因为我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能毕业，而且我不想一毕业就马上去工作。其实，在四月份的时候呢，就有一批人已经入职了，他们是往届生。审协入职之后呢，有三个月的培训期，主要是培训专利法相关的知识。然后培训完之后呢，就可以正式的去审查专利了。这个审协听起来像是事业单位，但是我们签的是劳务派遣的合同，后面可能会转为劳动合同，但是不可能会有编制。这份工作是参照了事业单位的工资待遇的，公积金比例比较高，有40%。福州的平均房价是24000，按照买100平米算的话，100平米是240万，首付30%，也就是72万。72万，我第一年的工资肯定是没有10000的。第二年，假设第二年有10000，那一年就是12万了。12万需要工作6年才能付得起首付。当然，这是非常保守的估计了，因为我毕业之后呢，需要还助学贷款，然后呢，平时花销也没算进去，这也是一大笔支出了。关于工资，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，哪怕在这个单位工作10年，估计也很难达到月薪20000块钱。其实校招我一开始就是奔着北京去的，当时我投了非常多的北京那边的企业，但是都石沉大海了，最后才选择福建省协。在此之前呢，我从来没考虑过去福州工作，因为我已经受够了南昌的热，但是福州夏天的气温貌似比南昌高多了，我真的非常怕热。我想的是，反正都买不起房子，为什么不去大城市体验一下呢？从大城市退居二三线城市，相对来说会比较容易。而如果我一旦去了福州，要想再去大城市就几乎是不可能了。当然了，我去大城市拍视频会有更多的素材。在之前讲这个审协的时候呢，就说到过，一旦进去了需要工作满4年，如果中途离职了需要赔3到4万的违约金。这个赔钱是小事，如果你离职了再想找工作可能就比较受限了，毕竟这个职业的前景比较狭窄，年龄也差不多30了。进去是做审查员，一做呢可能就是一辈子了，平时需要经常加班，但是加班时间由自己定，毕竟工作量就摆在那里。除了没有编制，工作枯燥压力大外呢，跟事业单位还是差不多的。但是呢，相对来说工资发放会跟事业单位不一样，因为事业单位一般是当月发当月的工资。一直关注我的小伙伴都知道，我个人不太喜欢体制内的工作，因为我觉得一眼就能望到头，比较无聊。所以即使签了38，我依旧没有放弃寻找更好的工作机会。现在距离毕业的时间越来越近了，我的研究生生涯即将结束，依旧没有找到更好的工作。我现在心情呢是比较矛盾的，一边呢又想快点答辩，早点结束这个枯燥的读研生活，一边呢又舍不得离开学校，感觉学校的压力会比较小，一旦离开学校的压力就会非常的大。这种矛盾的心情不知道你能不能体会得到。当然我不可能去读博的，因为如果要去读博还不如去省协上班呢。我在上次的视频说到过我们学院整体应届毕业生的就业情况，至今呢仍然有很多同学的工作没有着落。六月份一到，2022届的校招又要开始了，明年毕业的小伙伴们，你们准备好自己的简历了吗？在这里温馨提醒一下，一定要好好的规划一下自己的人生，毕竟选择真的比努力更重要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